2.0，凯云陪你守护全家再升级。你一定听过一句话：医生惊地扫，做头做也惊俩捞。哇，这一句话呢，其实就很明白告诉大家，久咳不愈哦，真的是非常难治的。今天就要来教大家，到底咳嗽的祸源是什么呢？其实中医从舌苔看得出来，那么西医呢，从痰的颜色也知道到底你咳嗽的原因是什么。我们今天请到的专家包括了中医师彭文雅。 大家好，生技饮食专家王明勇老师，各位好朋友大家好，还有国泰耳鼻喉科主任王拔群主任，谢谢。另外好朋友寇，大家好。好，先来请教一下医师哦。最近在门诊当中咳嗽的人，当然持续都有，但天气变冷之后，尤其现在一波比一波冷，寒流也来了。这个时候咳嗽，然后感冒之后，明明感冒好了，但一直咳不好的人，大概增加比例多少？哦，我想那个天气变凉哈，那我们耳鼻喉科的病人也就增加很多。那我想大概超过20%以上吧。哇，感冒的人越来越多。哦，那今年的话，那个流感也蛮流行的。流感的病人，也很多都会伴随咳嗽的症状。除了发烧以外，大概就是以咳嗽症状来表现。一般感冒或者流感，它的咳嗽大约正常是咳多久？差不多就要好了。 如果是咽喉以上的咳嗽，大概差不多3、5天就好了。哦，正常要3、5天。对好，那如果持续多久以上的话，可能就是要特别注意的。那如果说你感冒，然后又并发一些支气管炎，那可能我想，我大概给他估大概2个礼拜左右吧，那应该也就要好了。好，那如果时间再久一点的话，那可能就是我们所谓的下呼吸道的问题。好，那可能说不定有肺炎呐，或是肺部 支气管其他疾病也说不定哦，所以2个星期以上要特别注意哦。咳嗽的原因非常多，今天会教大家抓出来。那中医诊所方面呢，最近咳嗽的人也增多。是的，因为天气变冷，其实气温是咳嗽容易引起一个诱发因子啦。那中医觉得咳嗽是一个身体它在排寒的过程，所以有时候咳嗽它是一个生理反应。比如说身体有寒气，它透过咳嗽的部分把身体的寒气排出，所以咳完就好了。所以重点是说它有没有一直咳不会停，还是说偶尔咳1、2声，还是早上起来像打个喷嚏那种都不用特别去止咳或是治疗。所以你要听听看它是不是身体的声音，还是真的是咳嗽引起的。我刚刚第一句就说医生惊地扫，其实大家都听过这句话，对不对？对，所以这个治疗咳嗽真的这么困难啊？如果跟其他疾病比起来的话，非常的困难，是因为它的成因太多，就像刚刚讲，有生理性的，有病理性的。然后就算你明明知道它是在发炎，可是发炎的原因有很多种。我们整个气管上支气管、下支气管，然后细支气管还有肺泡，然后可能还是这个咳嗽的肌肉无力，或者你的气管都 OK 的，可是你可能是心脏无力。 有时候只是睡不好，有时候其他过敏因素引起的，对，有时候就是觉得喉咙怪怪或鼻涕倒流，它因素非常的多 ，OK， 甚至身体的脏腑也会引起咳嗽，比方说胃酸，或者是肌肉酸痛，或者是身体有一些发烧的反应等等。总之，咳嗽的原因太多，这就是为什么它会比较难治疗的原因。所以主任待会会教大家从咳多久、有没有痰，还有咳的时间点，把这个咳嗽的原因给抓出来哦。碰，你最近好像也很困扰。对，因为最近家里刚生小孩，小孩子是非常敏感的，所以我们还特别去打了这个流感，尤其是妈妈。但问题是，妈妈打了那个流感疫苗以后，反而也还是中了。后来开始咳以后，就跟那个凯云讲的一样，是以前给他理烧，因为我们看了成医，然后呢看了那个吃了中药，然后呢又再看了这个所谓的西医，基本上没有一科可以 OK， 反正就一直咳，最后到我们害怕到小孩要隔离，要送回娘家去，因为咳的状况太严重，而且没有在短时间内没有好转的迹象，所以我觉得这个咳嗽在这个，尤其是现在这种所谓的冷热交替时，是很多一般家庭常常遇到的一个困扰。而且咳嗽好困扰哦，你睡觉的时候根本没办法睡得好。没办法，你看我可以接黑眼圈那么严重，这不是假的哦，是因为我老婆就好了，我知道，所以呢常常到凌晨4点才睡，所以造成整家人都有这种困扰。好，王老师，你们家比较厉害一点，因为你有秘方啊。对，其实我也很怕，因为有时候公开讲话，你讲久了，其实就像刚才那个医生讲的，其实我们的黏膜好像会皲裂。就是你太干燥，你又一直讲话，一直摩擦这个声带，其实你的气管呼吸道，尤其像空气，如果空气又不好又干冷，你如果水分又不够，你会发现你会讲完一堂课或者一个演讲，或我们这样上完一个节目，你的喉咙就已经感觉不舒服。其实说实话，咳嗽真的是我最害怕的，不管是播新闻或主持节目，因为大家知道咳嗽忍不了。对。那个主持节目的过程当中，如果咳，真的不得了，播新闻也是话根本讲不出来，又不能咔机重来，因为新闻要一直播是直播的，所以对喉咙，我觉得我也很讲究，很照顾，所以我有一样跟中医师讲，我们有2种我自己会做那感冒热饮。你的感冒热饮来分享一下，自制感冒热饮跟大家分享一下。
因为平常我们常常会担心遇到这个问题。对。那我觉得蜂蜜是一个很好的润喉的东西。好，那我就会用蜂蜜加上很简单的柠檬。柠檬啊，我就把它处理一下，我就建议大家哈。很多人都说他喝蜂蜜柠檬啊，那跟你这有什么不一样？我建议大家，对我的这个当然是不一样。对啊，市售一堆。对，次数很多。那我建议大家哦，因为柠檬哈，柑橘类或像会比较盛产的金枣类的哦，早期你看我们那个中药也用到那个欧抓瓜有没有？那个有人去泡水来喝，或者是那个皮的精油都有帮助。那因为它的精油太多，有时候会刺激性太强，所以我就会建议大家先把这个皮哈绿色的部分，好，我们把它切掉，有点像我现在这样子，就是把它这个刨掉。哦，最外面那一层，对，这个留下白白的，好，留下这个白。当然你的刨刀可以的话，留下这个白的，对，因为这里面有很多维他命 C 跟类黄酮。那我们都知道维他命 C、类黄酮它有消炎的作用，有时候我们在咳嗽可能是发炎引起的，那它就有这个镇定的作用。其实像这个蜂蜜里面哈，它也有很丰富的氨基酸跟一些其他的物质。那我们有时候就是说，中医讲感冒有分寒咳跟热咳，对，那这种属于就是适合上火的热咳。上火的热咳，为什么？那它有什么症状比较适合这种？上火就是说哈，你会觉得喉咙很干、很痛、很红、很肿，喉咙痛的那种。对，而且同时你身体有一些热象，比方说你会便秘，你长满了痘痘，上不出来，或是你的小便颜色非常的黄，你的水分摄取不足的时候，这时候很适合吃这样像蜂蜜滋阴润燥、保水的食物。而且柠檬它除了维他命 C 之外，它那个皮的成分哈有一种类黄酮，它可以缓解我们呼吸道的黏膜，让那个纤毛的蠕动哈可以比较舒服一点。对，好，那我们就家里假设有这个蜂蜜啊，不管你是龙眼蜜或者百花蜜都 OK。那我就建议我是喝到一半，对不对？我有玻璃罐我就留着，那我就切2颗这个柠檬，带着这个白色的皮哈，我们就把它放下去。这样子不挤它，直接那全程不能碰到到水哦，就是说我们用干净的容器，对，让它可以全部怎样，你知道吗？我们用汤匙把它稍微压下去，让它可以全部浸泡到。哦，这做起来有点像，就让我想到韩国的那个柚子茶，柚子茶一样的这个道理啊。对不对？柚子茶也有一点点这种止咳润咳的这种作用。对，其实像柚子啊、柠檬或者是像柳丁之类柑橘类哈，它们都有一些成分都是这种挥发性的，它其实透过蜂蜜去腌制它，它这种成分会更加释出。对，所以柚子茶也是适合热咳的人吗？对，因为柚子也是属于凉性的一个食材。这样之后你要放在冰箱冷藏哦。这个放在冰箱冷藏，对，大概3到5分钟就变成这一瓶了。它就慢慢会，它因为渗透压的关系，它的对呀，它就变水了耶。对，它就比较水，它不像这么浓了，有没有？对，这个是刚泡下进去浓的，然后这个已经出水。等于说柠檬里面不是只有柠檬汁，它的成分全部都会被渗透出来。一般我们如果压柠檬汁，只有吃到柠檬汁酸酸的，它没有办法吃到这些我们像白色皮里面这些类黄酮的东西。那你说感冒热饮在这个喉咙痛的时候，你会怎么泡？我就怎么样做呢？像我们家里，我就早上起来，像这种用温水哦，用温水，不要太热。那我们就大概像这样1大杯，我就大概3大匙。如果我们现在没有感冒的话，喝这个增加维他命 C， 然后是 OK 的，也是 OK 的，那滋润一下。好，那这样的话，7次之后大家可以喝喝看。爱配温开水哦，真的，一定要温开水哦。而且早上起来的第1杯哈，我建议可以含着一下，慢慢喝下去。来泡告诉我们味道怎么样，跟一般的蜂蜜柠檬有什么不一样吗？不一样哎。对，一般的蜂蜜柠檬那个柠檬味的那个酸度很明显，可能是没有浸泡过。但这个酸是不是刺激的酸？是很温和的酸，是让你感觉这个喉头会回甘的这种酸，非常非常的自然跟清甜，这跟一般这种所谓的外面市售那种酸很刺激，它那个甜很刺激的感觉是不一样。因为你知道有些我们那个喉咙不舒服的时候喝了甜的东西反而会收起来，有没有？没错，这个完全不会哦。而且我觉得啊。它有一点酸酸的味道，但酸就像你说的，没有到那么酸。它的甜会让我口水增加所以你刚刚说，像我们常讲话的人，你变成保养喉咙要生津才能止渴。我们中医常常讲要生津。它这个你自己的口水来保持你这个属于黏膜呼吸道的湿润，好像皮肤保湿一样。如果你够保湿，它就不会龟裂，就不会容易发炎嘛。所以我觉得这个是很方便，自己在家做所谓的感冒热饮。感冒热饮，其实它这个过程中就是经过所谓一个发酵的过程，所以它的那个物质已经做一个改变，所以它变得比较滑顺可口，所以其实对喉咙的保养真的还不错。OK， 另外呢，王老师你还有这个，那这个是属于比较我觉得是预防这种水，尤其是上班族，对，就是你在那种冷气房进出出，对，就像吹，除了冷气房，你看有时候我们坐飞机你就发现，你飞机如果坐长程的，哇，真的干到不行，那连个鼻子都要拿那个流鼻血凡士林有没有把油涂进去，不然你会觉得整个都快龟裂到流鼻血。那你想你的呼吸道都一样，所以这就比较适合那种感冒前兆。就是哇，你已经感觉身体快不行了，发寒。还有一个就是我常说脖子后面发冷了，对，如果后面发凉了，我就会建议大家可以在办公室或在家里，你就是用1包这个水茶包红茶包，随便的红茶，超简单，对，你就泡1杯
热一点的这个热等于红茶修了，那用1匙的这个黑糖。黑糖对，那另外一个当然就更重要，如果你可以的话，就是把老姜稍微磨成泥。好，或者上班族如果没时间要磨，就切成片带到办公室去，泡在里面直接丢进去。黑糖姜茶，而且是加了红茶的，很简单呢。好，这是汪老师他们家的保健之道，但是因为刚提到咳嗽的原因太多了，所以主任有什么样的方法，大家可以判别一下自己是什么样引起的咳嗽吗？我们老祖宗的很多智慧了。对，那其实那个现在转换到我们现在的医学上面来，好，其实它有很大的那个共通的地方。真的啊很大的共同地方。好，比如说刚才我们中医师有讲到这个干咳跟湿咳嘛，哈，那事实上就是我刚才提的，有时候你的咳嗽是比较属于咽喉比较上面的，那就比较没有痰了。好，这种的话都比较容易好。好，那如果它是时间很短，哈，那可以讲说像刚才这个我们的养生专家讲的，哈，它可能只是感染快开始而已，好，感染快开始，那么你喝这个姜茶这些东西就可以祛寒嘛，哈。但是呢，如果说一旦已经所谓的湿咳已经进来了，它已经变成一个支气管炎，或者是时间都比较久了，好，那这个时候呢，可能那个时间就会拖长一点，哦，这个我想就是过去我们讲这个中医讲的这个比较湿咳了，哈，湿咳，那这个时候所花的时间就比较久一点，哈。那刚才蛮有意思的，就是有提到说，有时候讲话讲太久，啊，喉咙很干。事实上，我们耳鼻喉科在看那个病人的喉咙哦，那个都是可以看得到的。你去看他的声带，哦，真的是好像那个，我打个比方，好像生的牛肉一样，它很干，哦，它很干。所以刚才讲说喝这个蜂蜜柠檬啊，哈，就是说那个它也是有它的道理，好，就是说。那个你的整个声带上面也都没有润滑嘛，哦，所以变成说你的声带就变得非常的敏感，一接触就咳。所以我们喝了这个就可以开始唱歌了，高八度了，所以你看那个对不对 KTV 都泡那个那你看大他，海你要害他，你就给他就是红糖姜茶，就收起来，对，收开就是没有口水，就没有润滑。那你的声带就会变得非常敏感，你稍微刺激一下，或者是吸到冷风啊，哈，你就马上咳嗽了。了解。好，那刚咳嗽呢？因为我们提到了咳嗽很难治嘛，那有3个，就是咳多久，有没有痰跟咳嗽的时间点，可以稍微判断一下，说自己到底是什么咳嗽。对，我想就是所谓的干咳哈，就是比较没有痰嘛，哈。不过这个时间点倒是没有办法说这么细的分呐，哈，精准，大约哈，因为。有时候鼻涕倒流的咳嗽，那个通常都是晚上，或者说食道逆流，它就跑出来了。躺下来之后，对，因为你躺下来，你身体的姿势改变，不像有这个重力，所以呢，它就是，你在夜晚的时候就半夜就会咳醒了。好，那倒是不见得说一定是哪个时候。好，那么另外呢，就是有一些不定时的咳嗽，有一些气管敏感呐，哈，这些气管比较敏感的病人，他碰到冷空气啦，或者空气有污染呐，哈，这些，好，那他。那个遇到这个刺激，他就咳嗽了，他不定时。最近我遇到一个病人哈，非常特别，好，那么他慢性咳嗽很久，哈，就竟然在那个气管里面发现了一个放了9年的鱼池啊，他有个9年，他有个异物在他的呼吸化掉，对，他在他的呼吸道里面，难怪一直咳。对，那他是也不知道什么时候发生这个事情哈，就是说都一直咳不好哈，当然这样他拿出来以后，他的症状就很快的就痊愈的，好，所以说。有一些很特别的这个疾病，我们要稍微要去区别一下 ，OK， 是什么原因造成？好，如果有痰的话呢，可能是鼻涕倒流，然后夜晚咳的话，大部分是比较容易跟气喘有关系哦。不定时咳的话，当然肺部可能其他有一些问题。那如果以中医来看的话，舌苔可以看得出来。对，因为每天早上都要刷牙嘛，所以我都说大家先把舌头伸出来看一下。其实就先看寒跟热这2个就可以了。我们看一下PO的，PO的很标准哦，它就是红色的这个舌体看起来很灵活湿润，然后旁边有一点点薄白苔，这是一个正常的舌苔。所以你老婆为什么这么累？刚生完小孩，你的舌苔这样是不对的。我没累啦，所以他很健康，他的舌苔就是很黄。所以他今天只要把小孩给你顾，他就不会咳嗽了。所以这是一个正常舌苔的表现哈。那如果说寒的，我们刚刚就说，像比方说，舌体非常的苍白，看起来就非常的苍白，看就很冷很寒的样子，它就属于风寒的咳嗽。通常它会伴随着像鼻过敏，通常也是在晚上比较会咳。因为晚上哈气温降低，然后你本身就是属于寒性的，所以夜晚的寒气入侵，加上你有时候像半夜会咳醒这一种，大概或是气喘的，都是属于这种风寒的咳嗽。那第2个风热咳嗽哈，它的苔会有点薄白黄。
黄。对，偏黄的话表示说哈，其实舌苔我们之前有说过，它是我们这个舌头跟肠胃这个黏膜的一个反应，所以表示说你的肠胃有热。那肠胃没事怎么会有热呢？对，表示身体有热。所以就是白天的时候，你可能是太疲劳，或是吃太多油炸的东西，导致体热过多，对你疏散不出去，然后他就用咳嗽的方式来表现。那如果以这2个，我刚刚医师特别告诉大家，像这个风寒跟风热的话，那它在饮食上或者中药上可以加一点什么就可以调整了吗？哎，可以的哦。其实风寒咳嗽，我很推荐这个明勇老师刚刚讲这个红茶的姜茶，因为其实这也是一个发酵的概念了哈。因为红茶是发酵过的茶，它跟这个黑糖一样补充这个能量。我们会知道说哈，你治疗咳嗽的这个饮品或药材，它要整体的搭配，不能说某一种成分这样没有效，所以你要给它糖，你要正常的食物，然后给它化痰的东西。对，那姜的话是暖胃，从脾胃开始，如果你的营养均衡，你咳痰会有力气。那再加上一点点画龙点睛的化痰的配方，比方说柑橘皮啦、陈皮啦，或者是杏仁等等，再对症去加减使用。那热症的话，你就要吃一些比较清凉解毒的，最常见就是什么白木耳。所以白木耳润肺，那大家都说，要吃燕窝啦。这个，林黛玉咳的时候都用燕窝漱口，什么不用，白木耳就可以了。对。好，广告之后我们继续来看哦，还有另外3种舌苔。那么就中医来看，到底是什么样的咳嗽类型，又要在生活当中如何调整呢？另外，西医这个部分也会告诉大家，咳的时候如果有痰，观察过痰的颜色吧？痰的颜色是告诉你这个为什么咳嗽的主要一个讯号。马上告诉你。咳嗽真的是最难治的，因为原因太多了，可能有胃食道逆流，然后有鼻涕倒流，还有肺部的问题，甚至呢，感冒这当然咯，还有刚刚医师提到，有人喉咙上卡了东西，卡了9年，最后才发现了。刚刚说舌苔也可以看得出来咳嗽原因。是的，我们刚刚讲风寒跟风热，那我们再看一下所谓比较逆的苔，像逆的苔它其实是很常见的，尤其是女性朋友特别常见。逆是什么意思啊？逆的意思就是说它整个舌头伸出来，整个一大片白白的，你会觉得说上面好像绒毛非常的丰富，很厚这样，很厚，可是你就会觉得它湿气很重的感觉。这个刮舌苔之后也一下又回来了吗？对，它就是会每天早上一定要刮舌苔，不刮它这个厚可能会变成黄黄厚厚的一片，而且它就会有味道，会有胃酸，或者是会觉得容易有口臭。像这种属于痰饮的意思，就是说它体内的确是属于那种有痰的咳嗽比较多，表示说身体的痰湿比较重。那通常就是脾胃的功能不好。我们讲脾阳不升，因为脾胃现在运化水湿的一个脏器。如果脾阳不升的时候，你又吃一些比较就是生冷的食物，让身体的寒气又入侵的时候，这种痰湿的体质就会跟着。这个时候吃一点除湿的东西就好啦。所以它反而是要吃一些像薏仁，或者是山药。或者是像百合这一类的食物。所以那接下来我们可以看到，像这边它是属于燥热的咳嗽，其实是非常的明显。燥热的话，它的舌尖特别这个尖，对，舌尖我们属心，所以如果它舌尖红，然后这个苔又比较薄黄的时候，比如它有热象，那尖红表示说它的这个心气很旺盛，所以它身体非常的燥热，然后对心火旺，然后苔又黄，这个时候要给它清凉的东西。所以我说清凉的东西，比方说像绿豆。或者是像甘蔗汁、荸荠汁这一类，而且最常见的什么冰糖炖莲子、梨子都是这一类食物。再就是暑热咳嗽，它是非常的明显跟很容易判断哈，大部分是发生在夏天比较多。对，因为天气太热，你可能跑步完流汗，或者是你讲太多话，舌头会非常非常的红，几乎没有苔。这个时候是不是也会喉咙痛啊？这个时候除了喉咙痛，应该会眼睛痛，然后那个黏膜也会痛，全身都很不舒服，整个热胀胀的。对，你们都有过这样的经验？有啊，中暑啊，在赶通道的时候，快晒久了又穿西装，整个人这样。可是会咳哦。有一点，有时候会哦，但重点是你的舌头感觉会很肿，很不舒服，有点像大头的感觉。我有过，你会讲说当兵的时候，类似类似有或是这种当兵男生夏天出操的时候，几乎10个大概7、8个都会这样。对，那这种咳它就是属于干咳，可是那个声音就非常的粗，然后会觉得很不舒服这样子。这个时候就是解热的东西可以多吃一点。所以就是青草茶。这个时候就可以吃到青草茶了，这个时候才可以的，夏天。OK。
好，这是中医上教大家说看舌苔可以知道生活上怎么调整。那如果说我们知道咳嗽的时候会有痰，后你咳过什么颜色的痰啊？我有咳过，当然是那种青色的嘛，然后还有那种清澈的，然后还有青色的，青哦，青啊，还有黄的，然后还有青黄不接的。当找到青黄不接的时候，我眼睛也会这样感觉这样很混沌这样，我就觉得说这很不行。但青的时候我记得还 OK， 甚至我还会买那种人家那种女生蒸脸的机器有没有？我如果咳得很严重的时候，我会把那蒸脸机蒸喉咙啊，然后再让喉咙蒸一蒸以后，说真的，要咳出来的时候，说真的会比较软化的话，它真的会比较好。哎，这是一个好方法吗？是对的方法吗？蒸的话，对。那个因为蒸的话，它痰会变得比较稀，比较容易出来。那我们也是有一些药可以用。是。那事实上，如果你在家里 DIY 的话，这是最基本的第一步。简单的方法。你可以蒸哈。那事实上，痰的颜色哈，我看你的生活还蛮多彩多姿的。痰也是啊，痰也多彩多姿。就是咳出来有黄色，因为我想应该每个人都有这样的经验。然后绿色就有点已经好像有点 over。到底黄色跟绿色来跟我们先说一下。好，我想我们痰哈有各式各样的颜色啦，还有黑的。对，也有黑的，但是事实上你说黄的跟绿的，是不是真的说代表什么样的细菌哈？这个也不一定，也不一定。那基本上呢，或者你的痰是这个，事实上它是黏液，好像口水一样，或者是透明的黏液的，那它可能就是说，可能是没有感染的啊一个痰，好。那另外呢，就是说也有黑色的痰，或者粉红色的哈，因为有时候我们现在不是讲 PM2.5嘛，对不对哈？有时候空污很严重，或者说甚至有人那个被烟呛到了哈。像我过去有病人从火场逃出来的，哈，他事实上他呛入了。这个很多，我后来想想，我真的有咳过黑色的痰，就是那个时候人家请我抽那个雪茄，然后抽2、3次，我真的太晕了，然后就怕咳出来的时候就是一股黑色，所以你看那个焦油味有多严重，所以记得了，今天千万不要抽烟，不要抽烟。所以说那个就是等于说我们呼进去本身，哈，你这个里面就有很多脏东西。你说有的是在火场当中跑出来的人，呛到，你曾经遇过这样子的，对，吸入呛伤，好呛伤的。那么再来呢，就是一般病人他最害怕就是痰中带血嘛，好，痰中带血。这个到底怎么回事啊？是不是因为咳得太用力才会带血丝啊？这当然是最好的情况了，哈，就是说因为通常我们看到带血，我们医生就很紧张了，哈，就是说启动一连串的检查，哈，就怕说里面会有癌症啊，TB 啊，肺结核啊，哈，你至少一定要把它全部都就排除掉，哈。那我们耳鼻喉科哈，我们是常常碰到，好，就是痰中带血这个东西是我们的门诊里面很常见的一个主诉了，哈。那我们要查，我们会不会我们这耳鼻喉来的，好，比如说根本就是鼻涕啦，或鼻咽部的问题，好，或者是说是肺部来的，好，气管里面来的，还是说有的是肠胃道来的，好，因为病人肠胃道也会，肠胃道会咳血，好，事实上它不是痰，但是病人他不知道，他就吐血。主任说启动一连串的检查是包括什么样的检查？我们会建议病人，当然就是我们耳鼻喉科的检查，哈，胸部 X 光的检查，验个痰，哈，然后呢，那个会叫病人去做一些肠胃方面，比如说做个胃镜啊，哈，因为搞不好他是吐血，他不是咳血，吐血跟咳血不一样，吐血是从那个消化道里面来的嘛，哈，那咳血的话是从呼吸道里面来，不太一样，哈。还有的就是那个电视上常常在广告啊，这牙龈出血，其实也会。了解了解。对，牙龈出血，我看那个电视广告也是噗一口痰就吐出来了，哈。但是 anyway 就是说有血痰的话，基本上都会比较紧张，要赶快给医生检查。就是很 serious， 就是非常严肃的去把它该查的部分都给它查过去。好，还有这个粉红色，在现场有人看过吗？其实它这都是有像肺气肿这种病人的，所以我们医院上有看过，临床你大概不会看到这样子的痰。对，有泡泡啊。对，就是说有些人哈，他是这个肺气肿哈，就是他肺泡扩张的比较厉害。好，所以它是细的微血管，它可能常常都在出血，常常都在出血，所以它吐出来的痰就是这样子，就是事实上稀的，然后气泡里面粉红色，它有一点点带血，那大概痰的颜色会告诉我们这些事情。好，那其实咳嗽方面最让人担心的就是老人家跟小朋友，因为我们还可以努力的把它咳出来，所以有时候咳了都
好像骨头要断掉了，肋骨要断掉。对，而且有时候咳了都觉得有点就酸酸痛痛。对。那如果说是老人家跟小孩的话，拍痰应该是一个比较好的方式吧？所以应该要怎么做呢？有没有一定的穴位啦？有的哦。用现场请现场的老人来示范一下。请这个老痰示范。通常我们要就是帮这个家里的长辈拍痰的时候，长辈对长辈，请他可以趴在床沿，我们现在模拟一下，让他，因为他现在示范是站着比较不舒服，他其实是趴着，就是头下脚上的这个姿势，所以让他这个整个肺的方向的话，肺尖可以比较高一点。因为通常痰因为这个地心引力，它会累积在所谓的下面的肺，所以你怎么样咳都咳不出来，加上你的肌肉无力。对，所以我们现在要刺激的就是属于肺底的这个位置。所以不管是老人家或小朋友，都用这个方法吗？都用这个方法可以的。然后我们要先摸一下2个肩胛骨，避开骨头，还有中间的脊椎的位置。不能拍脊椎，不能拍脊椎跟这个肩胛骨，所以在中间的这个位置进行这个拍打。那有在卖一个就是专门在辅助拍的个器具，或者是我们把手弓成这个杯状。OK， 杯状的时候用这个不大不小，然后很扎实的力道，我示范5下哦。4、5，甚至可以请他配合说，你就呵，然后让他一起用力把弹。那我们就一起来5下哦，来，不错哦，对，不错，不错。那我再试另外一个哈，再5下，开始。没力了，好，我们就回这，所以先回这，先拍哪一边？都 OK 都可以，可是2边务必要轮流拍。其实我刚示范的这个就是我们2边督脉、膀胱经走我们髓脏以及我们肺经、肺跟大肠相表里经络的一些穴位的刺激。所以不用从腰这边拍上来，大概从这样子的位置，是不是？不用，因为咳嗽我们主要还是帮助肺部它旁边一些肌群的力量就可以。甚至是如果这个病人不方便趴着，因为有的人他趴着他会觉得头晕或是血压会上下太厉害的时候，很简单，请他自己拍自己。这叫做拍肺经。拍肺经怎么拍？对，因为肺经它是从胸走到手，我们就右手一样成杯状，然后避开胸骨的这个位置，然后从这边一样拍5下。好，这个重要，不错，对，这是很棒的示范。其实就是这样，每天早上起来，然后就可以这样呵，然后左边5下，右边5下，然后可以趴着，再请人家帮你拍5下，这样子你的咳嗽就会咳得比较好。其实医疗上也有那种专用的喷雾啦，其实刚刚有讲，那个蒸脸的是没有用的好吗 ，Paul？ 可以请王医师补充一下，因为我们有医疗专用的那个喷雾的那个细粒是很小，可以到我们的肺泡，那个才会真的有那个化痰的效果。对，所以这个是在西医方面。对，因为大家可以看到，比如说在那个医院的重症加护病房都会让病人吸嘛，甚至里面我们都有加药，那粒子比较小，那可以把药物带到我们的呼吸道里面，那帮助化痰。当然，就是说刚才讲说蒸脸的，或者你自己弄一碗热开水吸也可以啊。但是效果可能就没有那么好。对，那个效果可能就没有那么好。好，那彭医师刚刚教的是说，大家自己可以先拍，不管是老人家或小朋友呢，可以教他先拍，对，也是拍5下，也是拍5下，对。好，然后接下来再趴着，帮他拍背，对，这样的顺序。所以。痰比较容易咳出来，你刚刚特别提到早上，就是那个时间点最好吗？还是说我们一天当中痰容不容易咳出来，基本上都是几率都差不多？其实我觉得早上因为每个人其实现在空气污染其实很严重，人的温差大，我们自然会分泌黏液嘛。刚才王医师讲，就是我们本来就会分泌黏液，那你看你睡一整个晚上，其实它是会有那个。推出来的那个作用，所以其实每个人早上起来应该都会有一点点，应该要把它吐上。OK， 其实我刷牙前我就把它吐干净。对，我很认同这个明荣老师的说法。其实，在中医经络来讲，半夜3点到5点就是走肺经。肺。对，那5点到7点刚好走大肠经。那我刚刚在示范 pose 就说肺跟大肠相表里，什么意思？就是说你肺部的痰若咳不出来，它其实会透过大肠的一些肠胃道的一些部分把它排出去。所以我们特别在3点到7点这个中间来做这个拍痰的动作，效果会更好。刚好也是经络它的气血最旺盛的时候。那就请大家6点到7点。3点就不要把老人家就跑起来了。对，除非说他真的咳了一夜很不舒服啦，在这个时间倒是可以帮助一下。广告之后来看大家有很多的疑问，比方说镇咳的药是不是反而不容易祛痰呢？另外，不是说咳嗽不要吃橘子，不要吃梨子吗？但是为什么又什么冰糖炖梨子啊？刚刚医师有讲，这到底当中要怎么样把这个症状还有使用的时机搞清楚呢？马上告诉你。
咳嗽的时候状况好多，除了找医师吃药，乖乖的服用一段时间之外呢，生活上大家有很多的疑问了，因为阿公阿嬷都会说，哦，你这些准备在讲啥，没在讲啥啊，不然就祖先的智慧。对，告诉你一些偏方，叫你要吃，这到底对不对呢？我们来看第一题，咳嗽的时候不要吃橘子跟西瓜，对或不对？请作答。我们来宾都说对，只有王老师举圈叉，为什么？对你刚才讲阿公阿嬷的智慧，对我印象很深。小时候会有一点咳嗽，阿嬷会拿那个橘子因为以前小时候是住乡下，是烧灶的，所以我还记得那一幕，真的把橘子。那个灶已经那个炉火已经都煮了差不多，对不对？那对，就是已经没有再加柴了。真的把橘子给我2、3颗进去整个菜也煮好，对不对？也差不多了，就拿出来，橘子都已经烤到外面都已经那个皮都干掉了，都黑掉，他就剥里面那个橘子来吃。这就是我觉得奇怪的地方，因为这两个橘子跟西瓜大家觉得比较寒嘛，阿嬷也都说不要吃，然后偷偷吃金价手开。可是明明烤橘子，或者说我们刚刚讲说炖梨子，那为什么那个就可以？其实我真的觉得这题好难哦，烤橘子还真的有效，但是烤西瓜应该是没有效。烤西瓜会爆掉，烤西瓜不行吗？烤橘子是因为其实我们很想要去找出烤橘子里面跟这个生橘子有什么不一样的成分，对，找不出来。但是临床上真的发现尤其是这个橘子的那个白色的那个络，它特别会有止咳的效果。对，所以你咳嗽的时候，如果说你可以就是把它加热，但是呢，一般像微波炉加热或是电锅蒸，对，效果真的不好，就是要像以前真的对，用那种，可是现在没有那种啊。所以网络上那个有人在传说，把那个瓦斯炉打开有没有？把橘子放在瓦斯炉，用瓦斯炉没有效，没有效。网络上有人这样讲。所以我想它有效成分是那个灰，所以它那个灰里面应该有什么成分跟橘子产生交互作用？所以如果变成烤箱也没有效果，也没有效果。对。OK。但是现在我们有时候嫁新娘或什么会过一个那个火炉嘛，那个火炉我有试过，那个也 OK， 或者烤肉剩下的那个木炭，把它埋进去也 OK 哦。那梨子呢？梨子就比较简单了，电锅炖也 OK， 或者是烤箱，或它只要加热就可以。因为我们刚刚提到了这个寒咳、热咳等等，它适合哪一种的？还是都可以？梨子还没有加热之前，它就是比较凉嘛，所以它适合热咳，它可以凉，就是会比较凉，就会觉得喉咙很舒服。但是如果是加热之后，你这种寒咳的话，它才会解决。OK， 好，所以是运用的时机不一样。是。第二题，也跟吃有关了。感冒咳嗽不可以吃麻辣锅跟麻油鸡吗？对或不对？请作答。Paul，你没有忌口。对，因为我觉得不吃这个的话，那个时候咳的时候会很伤心，吃了以后心情稍微好一点，就自然就痊愈的比较快了。结果我觉得应该 OK 啊，因为我吃了以后感觉也是差不多啊，也没差，也是继续咳啦。对。我们常常临床上碰到这种比较顽固的病人，对，我们还是会好言相劝啦，你继续吃吧，那你就会发现咳都咳不出来。这就跟刚刚医师提到的吃炸的或者辣的，会让它缩起来，让这个刺激喉咙啦，还有呼吸道这样更刺激，然后让它咳不出来，是这样吗？那事实上，你这个病也是把它要看一个要有一个立体感嘛，就是有个时间序列，就是你现在如果刚刚开始感冒，或者是你已经是一个尾巴，可能处理方式不太一样哦。那你现在这麻辣东又吃下去，事实上对喉咙是很刺激的，它可能胃酸分泌就很多，你躺着睡觉，胃酸跑出来刺激气管，那你就咳得更厉害了。因为它其实说这个咳嗽的病程这个很重要，所以怎么判断你可不可以吃麻辣锅，看你喉咙会不会痛。会痛的时候就不可以吃，还没痛的时候那种咳就是寒咳，还可以吃的。好，对。接下来第3题大家应该都会问，吃了镇咳的药反而不容易祛痰吗？怎么这么奇怪？镇咳的药好像就是可以让我们咳嗽变少的，这一题到底对或不对？请作答。怎么又是我？因为我觉得吃了成药的镇咳就比较少咳，感觉就比较生活就比较可以过得了生活，然后不会打扰到别人，我觉得应该就 OK 啦。因为就我观点来看就是说，我们刚刚一开始就提到说，你这热咳啊，或者是说气管的咳嗽啦假如说你今天刚感染就是咽喉发炎，对，这种感冒就是很快就好了嘛，3、5天就好了。那这种的话，你喝个那个咳嗽药是 OK 的啦，就是它很快就好了但是相反的，如果说你这个感染已经比较久了，已经变成支气管炎了，痰很多。
你现在一直给他喝那个咳嗽药水，他就不咳嗽了。好，因为事实上咳嗽本身是我们身体一个保护的机制嘛，表示它先把我们的坏东西排出来。对。那现在等于叫他说不要动作了，不要动作了，不要。对，所以你这整个的病程，时间反而会拖得更长，会拉长。对，也就是大家随便去买成药，反而有很多副作用哈，而且有些病人。我们碰到病人就是说，你去改变了疾病的 course，就是改变了疾病它的发展的过程。对，你自己吃一下停一下，吃一下停一下，结果呢，本来这段时间它应该就好了，对，结果你自己把它改变了，那到它咳不出来，它反而不会好。不能乱吃。好，那这个彭医师有没有什么止咳化痰在中医上有用的啊？其实止咳跟化痰，我觉得是两回事。止咳就是说不让它咳，可是它是一个生理反应嘛，所以如果还有痰的情况下，这样你痰反而咳不出去会越来越多。那你化痰的话是另外一个方式，其实像蒸汽化痰也可以，或者有一些药材也可以化痰，其实很多。像我今天带来一个就是针对化痰的，对，针对化痰的，就是这个麦冬化痰茶。那我先介绍所有的药材哈，甘草、麦冬、膨大海，然后玄参、沙参跟桔梗。那这些药材呢各20克。然后再加上200cc 的开水煮滚，像这样子，然后我们去它就可以饮用。因为麦门冬它这种东西哈，主要是入胃经，所以它是滋阴，然后化痰止咳。所以像甘草的话，我们都知道嘛，甘草酸里面它有就是类似西医像类固醇或是抗发炎的效果，所以它可以缓解因为咳嗽引起的这个喉咙不适。那化痰的成分哈，像膨大海，要是彪哥一定会用它的，因为它其实就是像荆棘这一类的东西。那桔梗跟沙参，它们一样是补充我们咽喉一些黏液，可这些药都是比较寒啦，对，所以如果说肠胃比较虚寒的人，就不要喝太多了。那碰你可以吗？我可以，我这是上火的，这是麻辣锅、麻油鸡的。说的也是，一定 OK 的。那太适合了。说一下味道。对，因为有些人会怕到中药味。我没有杯杯。跟我们说一下味道是怎么样？其实它就是有那种中药的这种清甜感，而且一般人感觉会药味很重，其实不会，它是淡淡的。而且说实话，喝酒了以后，它回到你的这个鼻咽喉的这种鼻腔的那个感觉是非常的凉爽跟清爽，感觉真的是有通的感觉，通透的感觉。后你会觉得感觉要唱歌出来了。你看又高八度了，对不对？以前只是男低音的，你刚才声音好。所以它因为有甘草，应该有点对，其实有点甜甜的感觉，回甘的感觉，所以不是像大家想的一般中药那么难入喉啦。对。那彭医师，这个止咳不是止咳，是化痰茶，对，是有痰的时候，大概要喝多少呢？其实它可以当保养用，像刚刚讲这样一帖哈。如果说你有那种老痰，或者是说你老痰，就是说你可能以前是瘾君子，你戒烟了，可能你有那个老痰，或是肺气肿。我们刚讲肺气肿，其实就是说我们肺泡其实会膨胀，对，它那膨胀的力量坏掉了，所以它没有办法去充满空气，那痰液也排不出来，那它就会有老痰，会一直排不出去。这个时候就很适合喝像这样的化痰液。我说真的，我刚才来录影的时候，其实这喉咙边都有好像2口痰都没清干净的感觉，然后喝完后真的是会比较滑顺，会真的好像会可以吞下去，有效哦，真的，所以它化痰的生津吗？生津，对我现在满口都是口水啊，大家躲远一点啊。好，还有这个也会让大家口水变多的，喉咙痒痒的时候含喉糖是不是就有效呢？对或不对，请作答。这一次哇，全部都大家都是圈叉同时举，然后碰你认为是？我觉得 OK， 因为我车上都会放一个喉糖，因为你知道我们就是靠这个嘴巴跟讲话做生意的，所以一定要这个讲话很顺畅。所以每次我只要刚刚打为痒痒的时候，我就喊一个，基本上我觉得还 OK 啊，或者至少让你觉得讲话比较顺畅一点。为什么是圈跟叉呢？我想就是因为喉糖的成分也很多，对，那个有些时候你痒瘙痒感那个喉糖含起来冰冰凉凉的、甜甜的那味道不错，它会抑制那个就是你那瘙痒的感觉所以maybe 是有效的。那个过去也有一些那个喉糖它里面本身就是真的是含有西药那个抑制咳嗽的成分所以你看在国外那个演奏厅音乐厅，它有在外面有那个自动贩卖机在卖那个喉糖。音乐会的时候不要咳嗽，就不要去影响到人家的演出。对，但是那个都是暂时性的，就是说让你稍微抑制一下，因为重要场合开会啊，音乐会那个你不要咳嗽，对，但是它本身它是没有治疗效果，就稍微让你舒缓一下，但是没有办法让你变好。再来还有这一题荆棘、枇杷连皮带肉吃才有效吗？对或不对，请作答。对了吧？
这题我不会回答。主任在偷看人家我不会回答。来，为什么是圈跟叉同时嘞？理论上哈，像荆棘的连皮带肉皮，对，刚刚讲过，精油成分都在皮嘛，那枇杷也是，可它的毛太多，那是不是一定要带皮吃呢？其实因人而异，有的人他比较敏感，带皮吃它的效果会比较好，但是它也比较刺激，所以而且跟泡制的方式有关，有的是用糖去蜜，有的是加热，有的是生吃，所以没有个一定的就是怎么所以吃荆棘的话，像我们也是家传的有一个配方，就是你用荆棘用老姜。加一点糖把它熬煮过，要煮，它的刺激性就不会那么浓。那一样就是熬煮过后有点像那个韩国的那种柚子酱，荆棘酱，类似荆棘酱，对，那就可以连一样就泡热水这样喝，就连着整颗，你把它切碎去熬煮的。那这样的话，这个季节其实也蛮多，大家可以做看。哇，王老师你有好多秘方哦，今天要再教大家一道吧？对，哎，今天来跟大家另外分享一个，刚才我们彭医师有提到哈，其实这个季节也是用当季的食物来做这个所谓的清肺啦、润喉的作用。我们都知道白色润肺嘛，所以我们今天准备几个都是当季，像这个是水梨。哎，你看我们刚刚还说梨子，对，但你把它煮过之后，性味就不一样了。不一样，对。那我也代替它的代替我们讲的熬这个汤底的甜味。好，另外一个用点白木耳，银耳，这也是很普遍。那另外我们用一点杏仁茶，好，我们用杏仁粉去泡汤。好，那首先我们就把半锅的水把它煮热。那我们就把这个所谓的白木耳，好，我们今天这个大概是10公克到20公克，就大概泡开1大碗这样。好，其实我们可以把它加进去。OK。那如果你想要速度快一点，我会建议你白木耳不是这样切碎而已，你可以把它稍微用果汁机 shake 一半。打一下。把一半打成比较稠，再直接下去煮。好，像我这是今天1颗的分量，把它切成大丁状。对，这是已经泡好的杏仁茶。那我们其实把它煮滚，只要把那个木耳煮熟其实就可以了。最后要吃之前，我们再把这个所谓的姜泥放进去，基本上加一点点冰糖，因为我们水梨本身就有甜味。对，那我们用一点冰糖，这感觉早餐的时候吃非常的适合。早餐啊，一早，因为它感觉甜分比较高，所以会建议在早上的时候吃。对，早上其实帮身体补糖，而且早上也特别适合来咳痰啦，润肺这样子。好，广告之后我们来看煮完之后变什么样子，然后还有这个姜到底要加多少分量。另外我们刚刚提到老人家的话或小孩，我们帮他拍痰。那像我们成年人的话，其实咳嗽也很难受哎。我们国家级武术教练小娟老师待会要教大家一些横膈膜肌的运动让大家可以做更好的保健。马上告诉你。王老师带来了配包杏仁老姜银耳汤，煮好了耶！对，所以我们这样子一锅把它煮好，对不对？大火滚了之后，小火给它炖一下，大概10到15分钟，把那些银耳都把它炖烂。它的香气，那个杏仁的香气有没有？对，我随便闻到那种杏仁香嘞。对，那平常我们就是煮一大锅，我会连这个雪梨水梨都把它煮到几乎都是软烂的。所以这是平常保养用的吗？对，平常保养用的。我们这样早上起来要吃，对不对？趁热的，那我就会加一点点姜泥。后加。对，把它后加，就像吃味噌一样，最后再拌上去。香味会留住喽。对，我觉得王老师家真的是太幸福了，吃好的甜点喝好的茶之外，连泡澡今天都要教大家，都要自己种吗？对，都要自己种的。这颗是我们家我的屋顶菜园种的迷迭香。对，迷迭香。那我发现几种香草，薄荷、迷迭香或者是茶树。像我在家像刚才破讲的，有时候你是拿热水这样吸，或者是喷，就比较通啦。对，会效果会有，但是我会发现用泡澡的方式，你把家里这个浴室把它关起来，它本身就有蒸汽嘛。那我就会滴一点点这个，像这个是茶树精油，本身有杀菌的作用。像我在泡澡的时候，我就滴几滴这样。你又趁着那个热水的那个洗澡水很热，对不对？你就新鲜的这个迷迭香，像我都会摘这个嫩芽，它越长越多，就直接泡在这个热水，直接丢下去，对不对？对，你在洗澡水里面丢下去，你就会发现它的香气。哇，好天然非常天然，而且直接就这种蒸汽就直接蒸到你的这个所谓呼吸道里面，感觉就是在大自然里面了。对像迷迭香薄荷在这个所谓的草药里面，他们发现也是对舒缓、relax、对肌肉松弛都有帮助。它是止咳平喘，然后可以平缓我们的呼吸道黏膜。迷迭香有这样子的好处。对，其实像迷迭香，它就是走镇静的这种路。那茶树呢？茶树一样也是，而且茶树是特别对皮肤还更好。OK， 这是居家平常保健的部分。其实保健还有很多方法，像我们今天就请到了国家级武术教练小娟老师小娟老师要教大家的是有关这个横膈膜，因为大家知道在咳嗽的时候。
咳到很不舒服，对有时候咳不出来，咳到这里都痛了。咳到腹肌都出来了。所以这个时候到底应该做什么样的运动呢？对的，我们刚才有检视一下破的腹肌。非常的大一块，全部都集合在一起了。是，那怎么办？我们为了要让它分割起来，教大家一个很简单的分割法，你就把双手呢这样中指对中指贴在你的膻中穴的下方，这就是我们你摸摸看有没有摸到肋骨。哦，有，我有摸到，你真的有摸到？有，我还是有，还是有。对。这是我们的横膈膜，也就是肋骨的地方。先鼻子吸气，双手贴在你的横膈膜上面，好，这个肋间肌的位置，鼻子吸。它就会自然的往外分开，所以这个中间这里呢，它就会自然有一个分隔线出来。吐气的时候呢，往内收，中指对中指，它就会碰在一起。好，吸气，这肋骨呢就会打开，这就很简单的呼吸法。吐气，鼻吸，鼻吐。因为现在是冬天，在夏天的时候呢，我们比较容易需要散热，所以可能呼吸法会改变，就是改变成说嘴巴吐气。但是冬天呢，我们必须把能量呢 keep 在身体里面。感觉深层有运动到，你就深层运动到之外，你还会开始热起来。有点那种发热的感觉，对。然后头会开始有点冒汗珠。对，只要光头才看得到。没有光吗？觉得真的这里还蛮亮的。蛮亮的。吸气，反复做几次呢？很简单，吐气。你就做6组一下，然后休息一下。因为有些人呢很少练呼吸法，怕你在过度的换气的时候，它容易造成头晕或拉伤，你就放松一下，然后就休息，就手臂放松。可是小娟老师，我有疑问哦，那我们平常练这个的话有什么好处呢？除了说我们刚刚说，如果是咳嗽的话，比较容易咳得出去，那没有咳嗽的人，他就觉得那我平常需要做这个吗？我们刚刚有讲过，需要训练的吗？这个肋骨。中间一个一个勾起来的叫肋间肌，对，这个地方呢是我们很容易这样子撞到，它就会撕裂。那你如果练习这一个肌肉呢，比较的强壮有力，可以保护跟稳定你的肋骨，然后稳定你的这个核心肌群。对，那我们也知道这里面是藏什么？内脏啊，五脏六腑啊，对，所以这个等于是一个铁甲。你好好的把这个呼吸法练好，它是天然的马甲，而且这个地方的肌肉群是呈网状型的，所以我们平常除了练腹直肌、腹外斜肌以外，你还要练习从内而外的气的呼吸，把你的五脏六腑先撑开来，然后在吐气的时候往内收，自己把你的马甲先练好。有一点酸酸的感觉，有点酸酸的，这种感觉好像，真的这个画面好像是那个我们吃那猪肋排嘛，一整片那个肉质比较均匀一点。我们在讲身材马甲，小猪了，油脂开始变少了，有没有？肌肉群会变多，瘦肉比较多一点。真的。再来呢，我们要加动态的，动态呢就是把双手呢先举高，好，这个现在呢我们在养生功跟气功里面有一个叫 V 字形的练功法，就是你把双手打开，因为你手撑开之后呢，手指延伸向上，向上之后就会拉到我们的身体的体侧，这个体侧呢就是走淋巴排毒系统。你什么都先不用做，你就先做伸展，可是你依然是做吸气，肋骨打开，吐气。收起来，那么，对，这里也要收，哇，好瘦哎，整个人就瘦了一圈哎，哇，真是好用。吸气之后吐气，你的马甲快要出现了，用力握拳，快速的手肘进来，打到你的肋骨两侧，好，鼻吸，要打到，鼻吐，鼻吸，鼻吐，这一下就有吸气，吐气，吸气。吐气，所以你在感冒啊、咳嗽啊，你里面湿气会很重。好，它也可以借由这种呼吸法，叫巴氏呼吸法，打你的肋骨两侧做排毒以外呢，把湿气呢跟你卡住的这一个黏液呢，直接把它往外排出来。再来，我们手臂里面有6条经络，对，所以只要我们一握拳，就会把这个气机整个呢拉紧，再放松。而且真的做几下，如果说冷的话，做几下就可以让身体蛮温暖的，暖起来。我都已经冒汗了，太好了。所以今天很多的专家告诉我们好方法，吃的、动的，还有从这个痰的颜色上跟舌苔上可以辨别最难治疗的咳嗽到底大家是哪一种哦，就可以稍微了解一下。那么进一步呢，如果已经咳3个礼拜以上，就赶快去找医师做进一步的检查喽。希望大家可以舒舒服服的过这个冬天。感谢大家的收看，健康2.0，大家下次再见，拜拜。还不错。